大家好，我是老何。不知道大家对电影《复仇者联盟》中的他还有没有印象？对，就是这个女英雄。她的原型就是北欧神话故事当中的女武神瓦尔基里，在北欧传统当中，都是女性来酿造啤酒的，所以当地人把酿酒的女性称之为女武神，而她们所酿造的啤酒呢，称之为不死之水。那在东欧的波兰，利用这种传统呢，把其中的一款啤酒就命名为了瓦尔基里，直接翻译过来就是女武神的意思。所以老何手中的这款啤酒就是来自波兰的女武神，这是一款比利时风格的白啤，它的原料当中添加了盐碎和陈皮，并且比起其他的小麦啤酒，它的小麦占比要更多，所以说它的口感也更加的顺口，而且它的那种橘香味儿也会更加的浓郁。所以老何今天就带大家来分享一下这款来自波兰的女武神比利时风格的白啤，酒精度4.3度，原麦汁浓度11.7度，原料水、大麦芽、小麦芽、盐碎、陈皮、啤酒花、酵母。来吧。先跟大家说一下啊，这款酒确实是很不错的白啤，价位在10块往上啊。其实按照它的这个质与价的对比来说，性价比还是很不错的。有网友调侃就说啊，这款酒可以做到拳打1664，脚踢伏加白。就是这么一款酒，开瓶以后我倒出来，满满的那种橘香味儿很浓郁，闻起来的那个橘香味儿就是典型的比利时小麦啤酒的特征，酒体呈现了这种不是透亮啊，微微浑浊的金黄色，酒体看起来非常好，泡沫也很细腻啊，闻起来的那个香味儿真的是太迷人了。哦，口感非常的顺口啊，而且它的甜味儿呢，因为使用了比较多的小麦麦芽，所以甜味儿会比较重一点，所以你根本就不用担心它的入口。橘香味儿很浓郁，确实是比起普通的，就是伏加也好，还有1664还好，它的这个口感啊更细腻更加的顺口，而且它的甜味儿也稍微的更突出一点，包括橘香味儿也更加的突出。刚刚喝进去的时候，你会觉得它是酸的，但其实它真不是，只是它比较顺口，而且它的甜还真的很好，一点都不酸啊，而且越喝越好喝，越喝越顺口。哇塞，我把这一点倒出来吧。看这个酒体和细腻的泡沫，非常有食欲。真的是可以做到拳打1664，脚踢伏加白了，就是这样一款来自波兰的女武神，比利时风格的小麦啤酒。比利时风格的小麦啤酒呢，没有像德式小麦那样有饱腹感，所以说喝起来的那种顺口，还有甜度，还有它的那个香味儿，还是有很大的这个区别的。所以说畅饮的话，比利时风格的小麦啤酒可能会更好一点。好了，这就是老何跟大家分享的这款来自波兰的女武神
值得一喝的比利时风格的小麦啤酒。今天视频就到这里，拜拜。